每天完成30次臀桥，松弛的盆地肌将重回没有生前。如果再加30次臀桥开合，那么你将重塑骨盆，使它快速回归中立位。如果再来30个并拢脚后跟臀桥，那你产后变宽的骨盆将逐渐闭合。如果你能做30个双腿脚尖点地，你将修复腹直肌分离，有效瘦肚子。如果再做30次跪姿凯格尔练习，你将重建肌力阀门，漏尿脱垂逐渐降低。